几乎脖子粘着下巴这样，完全没有这个弧度，就这样粘在一起。只要下巴够小，甚至你不需要有一点胖胖的，都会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他不会说今天你就因为这样子睡一睡不呼吸而死掉，不会，绝对不会。定制美丽不用取舍，我是张晨星博士。今天要跟大家讨论一个非常特别的疾病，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什么叫睡眠呼吸中止症呢？睡觉的时候呼吸中止了。那为什么呢？因为它本身的那个气管很窄。当你睡觉的时候，类似阻塞住啦，或者停止，突然停那么一刹那，睡眠会比较飙浅，做梦做很多，即使在很长的时间也睡不饱，隔天会很嗜睡，很不舒服。严重的甚至类似有病人开车开到一半就突然睡着，容易得心脏的问题。不呼吸的时候，血氧浓度就会低，心跳就会加快，容易得心血管疾病啦、心肌梗塞啦、高血压啦、中风都会比一般人来得高。这类人有什么特征呢？最常见的就是有一点点胖胖的，然后脖子很短，几乎脖子粘着下巴这样，完全没有这个弧度，就这样粘在一起。下巴通常是很后缩的，但不一定每个都这样。我们说最典型的就是非常小的下巴，然后有点胖胖的。只要下巴够小，甚至你不需要有一点胖胖的，都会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那诊断分两种，第一个是艾普沃嗜睡量表，根据你在日常生活的一些情况做一个评分表。作者阅读书报、看电视的时候、安静坐在公共场所的时候、当乘坐车内连续坐1个小时的时候、下午躺下来休息的时候、坐着与别人交谈的时候、午餐静坐的时候、开车停车下来几分钟，那时候根据你会不会嗜睡或睡着做一个评分表。那这个评分表会怀疑你是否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但真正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诊断还是要到大医院睡眠呼吸中心做一个睡眠的生理检查。最常见的第一个就是侧睡，因为舌头部后倒，反而比较容易能够让你的呼吸道张开。第二个，甩掉一些体重。当你脂肪越多的时候，脖子越粗的时候，打呼一定更严重，相对的睡眠呼吸更严重。轻度和中度还有另外一种叫做牙科会做一个止鼾的那个牙套，它在让你咬的时候，我们正常咬合是这样子，让你能够咬比较前面，但这只有轻度和中度的有效。但是当你是重度的话，就必须靠着类似呼吸器来改善了。一个口罩然后用橡皮筋弄得很紧然后呢，在你呼吸的时候给你一个正压，它利用空气的压力让你的呼吸道保持张开的。坏处是一，机器蛮大的。第二，你这个醒来的时候，这里会有那个竖一圈的那个感觉。第三个当你正压的时候，有些机器的声音比较大，所以通常都是独自睡觉。那我有一个病人很典型，从此再也没出去玩了，因为他每次想到说去 hotel 睡一个晚上，然后要搬着这么重的机器，他觉得一点放松都没有，那他干嘛花那个钱？结果呢，来开完手术以后，成功脱离呼吸器。所以呢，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倒是会建议各位就是要非常的严正的去面对它，因为它对你的影响是一个非常长期的。它不会说今天你就因为这样子睡一睡不呼吸而死掉，不会，绝对不会。但是通常都是它后面带来的一些并发症或什么的，危及你的生命。那好好的治疗，早期治疗，防范后面的一堆问题来。所以呢，如果今天还有疑问的话，您可以就各大医院的睡眠的中心
去求诊医师去做一个诊断。那如果再真的不行，也不知道哪一个医学中心请来立舍，那我会协助安排各位到北医去做睡眠呼吸相关的检测。以上是今天我的讨论，然后呢，有什么问题请在下面留言，我们有空的话也会替您回答。谢谢各位。